咱们一直聊西伯利亚大铁路，这回依然在西伯利亚大铁路。但西伯利亚大铁路它会什么？它会下雪，而且雪会下得非常厚，雪下得厚了，火车就不能跑，所以这就是火车用的轻雪车。大家可以看到，这个就是雪板，然后在这儿呢会有很多的钢丝绳，这些钢丝绳平常呢像笤帚一样会刷到轨道上，然后它就这么呜呜的开，就把整个铁路上的雪都给冲掉。然后这个雪铲可以往下放，看，这有一个调节装置，可以让它往下降或者往上升。雪被铲起来以后，顺着雪槽就被推出去了，这就是铲雪火车。咱们回过头再看这一台，这是个恐怖的大家伙。这个是可以打开的，对吧？它能打开，能够这样，它能这样打开，两臂侧平举。对，它能打开，像一个恐龙啊伸出来。这是什么呢？这也是一台铲雪车。可以想象西伯利亚的环境是多么的残酷，有需要用这么大的铲雪车。来，下去看一眼它的正面，或者斜着这样看一下它的正面，然后仰头才能看见那木质火车头的窗户。